做熟人的生意和陌生人的生意有什么区别？熟人的话，他是有你联系方式的，直接可以联系你。陌生人的话，一般都是靠平台获取。熟人是不好意思收上门检查费的啊，陌生人的话是要收的。熟人免费咨询来找你啊，掏钱上菜他找别人。陌生人啊，看不见摸不着，需要上门检查才知道。熟人随叫随到，陌生人的话需要安排。在检查的过程中，他说小问题这样那样啊，我朋友也是做这行的，你给我检查仔细一点啊。维修时间你修的快了，他说小问题没有坏。你修的慢了，他说屌毛你到底会不会修？你费用收的高了，他说屌毛你抢钱。收的低了你也划不来。维修过程，有些人的话指手画脚的，说三说四的。修复效果确认，明明是修好了，给钱的时候他说我用几天才知道，到时候一分不少的给你。这种情况，老铁们你们说有没有必要拆配件走人？我是认同拆配件走人的。保修熟人的话，他有一点问题是叫你。下来我们总结一下，熟人是没有潜力的啊，陌生人的话潜力无比大。生就是陌生，意就是满意，把陌生的客户服务的满意就是生意。